常菜，赶快来欢迎阿技师阿吉塞利哦。你好，公司观众朋友大家好。嗯，我们今天要做好吃的家常料理哦。可是阿技师一定有一些 people 喜欢唔知呀，对不？赶快请教阿技师今天要做什么菜？硬皮啊，猪豆腐。哎，这是一个也是很家，真的很家常哎。对，就是真，可是这个有 people。有哦，啊，你要煮我这个豆腐会好吃。硬皮爱葵哈，这种豆跟那种豆结合的时候，它是一家亲的，这个样子才。这个有 pepper。有哦，啊，你要煮我这个豆腐会好吃。硬皮爱葵哈，这种豆跟那种豆结合的时候，它是一家亲的，这个样子才算到位哦。赶快来看看怎么样才可以让他们两个更亲近啊！来来来，咱来看麦吼。对对哦，都是豆子哎，那为什么豆子会没有办法更亲近？无啊，你都爱养猪啊。哦。啊，中爱经着适当的媒人婆啊，给伊牵做伙啊。哦，这样子吼。嘿。哦。这个油的啊，这个较粗。对啦，对啦吼。好。咱这边注意看吼，咱先看这个豆腐。豆腐，传统豆腐，我们的板豆腐。来妈妈这样才不应该有火锅豆腐吧？唔通哦，唔通破脆狗狗，无味啦，完全无豆啊味啦。妈妈，咱注意看吼，我即摆这个豆腐我切四角形的，是啊，对中啊，甲破做两块。好啊，是三角形啊。嘿，咱传统的煎豆腐，豆腐出来不是拢三角形？哦，我以为就是那个一片一片的。没有，没有，没有。但是这个三角形的豆腐吼，呈现的时阵，靠锅灶人的感觉，连那个形状都有感觉，都有那种对啊，哎，这个豆腐我刚才也想到，阮老爸伫厝咧煮，伊外臭肥的豆腐，摕伫个手安尼，刀啊破开，安切安尼就落去安尼，真的，就是看到伊遐溜溜的。遐水的动作，我们就想讲阿伯读册来做厨房。好嘞，嘿啦，就去学海钓的。即卖即款切法吼，咱一寡迄落真古老的一寡台湾料理店哦，老师傅也好，结果是也阁是安尼做。哦，安尼咱嘛爱顾起来，这表示讲咱有传统。嗯，对啊，而且咱伫传统中间呐，珍惜着咱台湾人老祖宗的智慧啦。那古早的，咱即个安尼传下去。对对对，咱若卖讲。你无讲，我真正甲切安尼一片一片啊，等。嘿啦，啊咱卖讲啊，老祖宗的智慧，甲咱即代新的人面顶，咱拢无咧重视。啊，其实三角形哦，确实安怎，你三个角较好入味嘛。较好入味，对不？你捏起迄个感觉吼，会乎你捏豆腐的姿势。足斯文的哦，对不？再来看麦安怎？哎，啊来，咱即马煮迄个梅兰薄啊，甲请出来。是多几行我唔知咧。几行？哎呀，梅兰薄红记记呀。对。对不？一定要炖音呐，才用的。炖音呐，表示有匠心。挂皮，纳税金的。纳税金的。这不是迄落屠宰场家己淘汰。要有这个皮才传统。对对，再 Q 来吼。哦。来，阿妈妈，咱即马看咱这三层肉团呢，切薄薄啊吼，安尼就好啊。哦，我记得有水哦。哦，真水哦，来，啊，咱同款哦，米酒放一点啊。米酒先一个，豆油先一个，安尼就好啊，吼，啊，这么个捏捏嘞。哦，啊，这爱钱哦。哎，另外小糟油一个。豆腐先做，应该是撇油出来才擦豆腐啊，先做。无，来来来，咱继续看落去吼，啊，麻烦嘞，可另外一项，哎，物件给我请一个。这是什么？番薯粉，那有番薯粉呐？嗯，要炖豆腐吗？炖豆腐，来，来，咱注意看吼，炖豆腐要炒未罢啦。哦，啊，安尼。来，安个拼落来吼。哦，厉害厉害。好，我要炸这个肉啊。嘿，一般传统咱拢听人讲啊，炒两片红烧肉。哦，这就是红烧肉，这就是红烧肉的做法啦。红烧肉就简单。对啊，原来就是加一点酱油跟一点米酒，然后加一点那个，就是红烧肉。对对哈，啊来，咱即马再把妈妈，咱即马看，安尼炖落来钱吼，安尼才会使吼。哦，扑克。好，安尼才会使哦。哦，真的真的有差有差。来，凤叔，我蛋肉，啊你蛋豆腐。啊，我蛋豆腐。你一块一块三角，安尼给它揉落来，不要紧。哦。嘿，丢丢丢丢丢，安尼丢，安尼就丢啊。安尼丢。嗯。哦。哎呦。现在要有点技术了，不然会怕哎。啊，你只是一个蛋哦，不要集中在一个地方。哦。哎，这豆腐就嫩的嘞。嫩。哎，这煮起来外好吃的哦。好软哦。哦。
你即马注意看吼，凤叔教我同款哦，豆腐直直弹落来。我这个火要搁保持，你甲看遐尼咩哦吼。啊，你唔好甲拿，你轻轻啊摇就好啊。嗯。哦，唔好拿吼，留落到第二个脆骨脯吼。哦，安尼哦。系啊，咱即马。今天无抢着我紧。不要紧，不要紧。轻轻啊，你一块啊，连面这个豆腐，咱再来注意饮食啊。哇，这种现炸的豆干真上好吃，很香，很香。现在上爱吃，真正烧吧嘛是安尼啊，对对对，啊，亲姐，我煎个鸡翅哦，对啦，煎个鸡翅酥，哎，啊，即马规个迄个五花肉，迄个三层肉烹开哦，对啊，就烹，这油的内底来，哇，来妈妈，我见到恁看这个肉，恁酥酥酥，真的，好，啊，这拢袂定，因为伊三层哦有油伫咧遮啦，不要紧，你免甲分落开，连伊一煮伊就散开啊，哦，啊，这豆我煎个安怎？哈？先甲火留啊，恰恰。哦。哇塞！哦，那难怪用这锅，等于说那个豆腐要有这个油香去带。对。所以如果没有这个肥肉的话，就是在五花肉。那你就用猪油锅去炸。哦。好，来阿内赛啊吼，来妈妈，咱即马注意看吼，我轻轻啊倒起来。即马利用鼎底这个油吼，饮食啊，即马鼎底油就香诶，就香啊，饮食啊，免浸水哦吼，又有我们的这个五花肉的猪油香，吼，饮食啊，饮食啊，无浸水啊，用这个油安尼来炒，哦吼，无浸水吼，嘿，饮食啊，香开出来，好，来，啊，咱即马这个酸辣白，酸辣白，酸辣白吼，咱稍等下哦吼，嗯，稍炒一下吼。辣椒稍等再放吼，来咱豆油，在这个鼎边落来，啊，咱这个肉汤，哇，这多哦，嗯，无多嘞，你注意看，哇，这感觉就很好吃啊，很好吃，真啊，这多哦，嗯，无多嘞，你注意看。哇，这感觉就很好吃啊！很好吃，真的很好吃，真的是烧豆腐啊！嘿，阿咱即马会记的吼，传统这个豆腐，咱即马爱煮到什么程度，你知无？煮到目睭看这个豆腐料啊蓬起来，哦，料啊蓬起来，咱再有淡薄啊这个番薯粉吼，咱拿淡薄啊汤薄薄啊粉安尼勾一下就好啊，啊，唔好上过高。哦，啊，这样煮偌久？诶，爱煮到迄个硬皮啊，香开出来。啊，煮到这個豆腐白白，煮到豆油色啊，黏在面顶。哦，要二十分无？唔免啦，这真紧啦，因为咱即马这是家庭式的火吼，当然有较慢一点嘛。啊，咱就哪煮哪开讲吼。即马时间多四点五十分。嗯。美食风味阿基师当咧教你安怎煮，你就踮遮望看。这鼎煮落遐看了煞转来，这鼎好啊。哦。对无，望人啊，佮咸水口啊，无拍算啊。好。好。啊，糖啊，这哦，这不是糖嘞，这什么粉啊？番薯粉啦，番薯粉啦，本来要牵这个。嘿，咱一点仔羹就好，一点仔羹啊，咱即马干啦，单工单工可以入味啊，吼，啊，我来试看，我来试看这个咸度吼。嗯。来，咱我先试，有代志我先有代志。今天这个肉香呢，用伊这肉香来炒迄汤头。好紧，较紧嘞，紧嘞，你先试，你先试。哦。香啊。香，所以今天把一点进来叫烧，你知道它就是个烧肉香。对对，对不？记得烧吧，一点香。对对对对，啊，起码饮食啊，咸度嘛拢有搞，咱头拄好再放一点点啊，薄薄的一块的尔吼。对，又有个烧肉的。对啊，妈妈，咱即摆注意看，这块三层肉，阮计番薯粉先加点去吃这块吧。哦。凤叔，你试看嘛，骨溜啊，骨溜哦。哦，所以它也不会硬掉。不会不会不会。妈妈，咱即马过来重复一下，咱今仔日上重要的重点，就是咱个五花肉啦。咱只要把这个五花肉加豆油、啤酒、新鲜粿，佮温番薯粉，一定真个酥酥胖胖，佮一定同齐来煮，安尼来豆腐烧起来，有肉香，嘛有肉甜，就会非常好食咯。即马看时间，嘛烧到差不多了，到底阿基师会安怎做嘞？你看，那汤烧一半啊，甲拄啊完全无同款了。你看那，哎呦，
真的是要来点青州小菜。好，来，我今麦这辣椒袂香，我今麦这个时阵再放落来。对，点色。好，这个酸辣贝，咱今麦再放落来吼。哦。哦，我够香的啦。好来，吼。哦，这滚一碗苦汤。对对对，我今麦妈妈咱注意看，头拄仔这番薯粉薄薄啊，吼。我火先浸掉，因为咱豆腐足软的吼。哦。啊，我这个牵筋的粉才一点点啊，几啊尔都有够啊，吼。哎呦。一点点啊，囝就好，安尼就好啊。啊，即摆才搁开火，啊，较摇摇咧。哦，我过了收接起来。收接起来，后来啊，现在起锅的时候香油。所以那个酸辣贝跟那些辣椒一直吹哦，熄啊。调米酒，后来会使啊 ，OK 来。我放一拿米酒。嘿，放伫个表面咧，嘿，来，好。后来慢慢来，即摆注意看吼。哇，软心心。你看那个豆腐端的嘞，哎呦，传统还是厉害，好香哦。那肉真正煎过哦，红烧肉还有烧肉，伊的香味。豆腐还是肉呢，一个都不能放过，试吃。超吸汤又还嫩的，哦，豆腐香味十足哎。嗯。所以一定要用这种板豆腐，下去那个豆香味才够。对哦，吃饱啦。哦，那你看烧得多入味，然后这块肉刚炸很久，对不对？这块肉这就固味啊，对不？所以它应该是柴柴的啊。我来吃看看。No， 地瓜粉太厉害了，竟然可以如此的保护它，依然鲜嫩弹牙。下次我碰我弄盖着地瓜粉，比吃口香糖更过瘾了。对啊，软 Q 软 Q 的，一点都不腻啊。那表面是滑的。嗯嗯，哎，那你剪开油嘛，结构出来了。对啊。哎，奇怪，它还保护着肉。对。嗯。哦，好夹个。哇，你看我们这样子哦，保护那块肉，可是那块肉还是会释放胶质。还有什么？还有那个甜分到这个汤汁来，来喂我们的豆腐。尤其重要的是，这个豆腐切三角形吼，多方入味。记住，油温要高下去炸。对，有吗？几个 paper OK 啊？你看，看每次油温那么高，我豆腐干了会变豆灰哦。是的呀，谢谢。妈妈，我用虾修豆腐，有传统靠别做法，你敢不 OK 来？其实啊，咱的豆腐一定要跟板豆腐啦，而且还要切成三角形，一定个煎个香，个卤定来煮，安尼啊，唔啊豆香十足，豆腐卖真好入味。而且咱个爱加几块五花肉，同齐来烧，安尼煮出来口味，不仅是人吃人喝咯。